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磊，欢迎来到1186 Tistrard Crescent。这是一套位于卡纳塔 Lakes Heritage Hill 社区的三卧2.5卫单车库的联排别墅，后院无紧邻，背对着 St. Gabriel 小学，是喜欢享受后院美景的朋友们的不二之选。坐落于全顶尖名校学区内，步行即可到达 Old Sense 中学、九龙超市、咖啡店、公园和公车站，去往加油站、健身房等便利设施仅需几分钟车程。这套房源是由知名建筑商 Richcraft 打造的，于2011年12月的 Highland 户型，靠近正在飞速发展的卡纳塔科技园，前院朝向西南，全天都有充足的阳光。在过去的六年内，屋主投资了超过$65,000用于翻新升级。全屋于2022年新刷漆，主层采用开放式的布局，中岛厨房配有去年刚刚更换的橱柜、拉出式的厨系统、懒人转盘等，既方便又实用。2018年更新了全套的家电和花岗岩料理台面，客厅采用了挑高式斜天花板设计，带来了更加宽敞明亮的视觉效果。二楼卧室设有三件套独立浴室和步入式衣橱，透过大窗户还可以俯瞰漂亮的后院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两个大小适中的卧室和一个共享浴室。地下室完全装修的超大型家庭式健身房，配有温馨的燃气壁炉。此外，还有一个精心设计的洗衣房，额外的冰箱、冰柜和大量的储存空间。早餐室的玻璃推拉门将我们带到一个宁静的私人木质平台上，可供休息。这里还有一个多年生的花园等待着我们的探索。看到卖家发来的春夏照片，我恨不能一秒入夏，在这个院子里享受日光浴啊！这样一套集美貌与实用性于一身的学区房，不论是自住还是投资都很适合。您心动了吗？如果您有任何疑问或者想要预约看房，请随时联系我，613-986-7089。郭磊地产，安心买卖，服务至上。我们下期再见。